中国央视大楼外，好几位蜘蛛人在半空中随风摇荡，大幅度摆动，让人看了心惊胆战。清洁人员如常上班，帮外墙洗澡，却因突如其来的一阵妖风，高得像阿汤哥出任务，幸好最终安全获救。 China's National Weather Service issued multiple warnings as thunderstorms and strong winds swept through the city. 妖风来袭，女子被吹倒在地，早就开花的雨伞也被刮走。30号下午无预警，一阵狂风骤雨让北京市民猝不及防。气象当局紧急发布大风、冰雹、黄色警报，官方数据瞬间风速最高达到12级。天气说变就变，连故宫的瓦片都被吹到地上。突然风特别大，开始下雨，我们就去坤宁宫躲雨，正好就录到那个上面的瓦就掉下来了。 掉下来的还不止砖瓦，路边树木倒成一排，柏油路因此高高隆起，有的树甚至挡到地铁行经路线，一度造成车次延误。圆明园的古树居然被连根拔起，什刹海的树也是，恭王府里的也没逃脱。颐和园的船啊，在昆明湖好像都回不来了。有民众拍下狂风侵袭下的圆明园，让网友直呼仿佛看到了当年圆明园被抢的画面。黑云压城的可怕景象吓坏不少人。暖化导致地球天气失调，类似极端天气，未来恐怕有增无减。三立新闻刘觉瑜报道。